Hello， 大家好，我是台南微光眼镜的长工。今天早上，长工起床的时候，在那边滑手机的时候，看到了一个新闻。我觉得这个事件真的需要我们稍微来让大家再更了解一下有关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哈。我们再看一下新闻标题：阳光影响视线，七旬老翁遭撞身亡。他就说，在基隆有一位先生，他开车的时候，他撞到了一个70几岁的老阿伯，他撞死了这个老阿伯。然后警察觉得很奇怪啊，那你也没有喝酒，也没有违规，那你怎么会撞到人呢？那驾驶的说法是，他当时因为阳光很刺眼，我们看这个新闻画面的这个照片有没有？正好是早上太阳刚升起，他只能正好朝东边行驶。正好被阳光射到眼睛，他说他完全没有看到有这个老阿伯，所以他就撞上去了。那，可能有的人会讲这个是驾驶的一个脱罪的一个说辞，那如果以长工认为，其实驾驶讲的这个是非常的合理的，因为我们看看他这个新闻画面这个阳光的角度有没有，他是阳光刚升上来，对不对？我们看到，好，阳光这边。那这个光线它是直接射，如果说直接照射到你的眼睛有没有？第一个会产生两个一样的情况，当然你眼睛很刺眼嘛，很刺眼你就会什么，就会眼睛会闭起来或者眯眯眼。再来呢，如果说阳光完全射到你眼睛，那个当强光瞬间进入到你眼睛的时候，你眼睛会产生什么呢？一个很短暂时间的一个几乎视觉上的丧失，你会几乎真的是看不到东西。虽然说只有那可能零点几秒，不到一秒的时间，可是呢，你车子是在行驶的情况之下，什么就可能发生的？就是正好那个刚刚好，可能老翁正好在那边，然后阳光正好刺中了他的眼睛，然后他正好什么都没有看到，就撞上去了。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情节很像《绝命终结站》？一切的巧合聚在一起的时候，就会发生了一些令人遗憾的事情。好，所以关于这一点，我们就今天就来聊聊，当我们在开车的时候，光线对我们的影响。这个光线白天是阳光，那晚上呢，可能是一些招牌灯，或者是一些白目仔开车开远灯，有没有？对向来车开远灯，或者是那种小屁孩改装车改装什么 HID 散气头灯啊，照死人不偿命的那种灯啊，这些东西。好，那首先我们先从太阳眼镜这方面来聊。今天我们关于这个东西，如果说我们在眼镜的辅助上，我们会把它分为两项，一个是白天的时候太阳眼镜，一个是一个全天候可佩戴的叫做驾车专用镜片。这个德国蔡司跟德国罗敦斯的这两大德国光学龙头，他们都有推出这样子的镜片，他们就有一个减少眩光对我们眼睛影响的一个设计。这个我们等一下再来聊，我们先从太阳眼镜开始。好，也有很多朋友会问说，到底我开车我适合什么样？到底什么样的太阳眼镜适合拿来开车？很多人就会直接讲说，当然开车要戴偏光的啊，对不对？哦，这个是很多人都知道的一个道理。为什么要戴偏光的？就是可以减少反光什么的。其实这个你只知其一，不知其二。其实太阳眼镜它的功能是什么呢？就是减少光线进入我们眼睛的量，让我们看东西比较不刺眼，这是最基本的嘛。那偏光呢，它是可以多了，它可以帮你消除反光。哪些反光呢？就是挡风玻璃上的反光，或者是你看出去的景色，一些各种光不同角度光线所交错出来产生的一些反射的杂光，这些可以帮你过滤掉，让你的视野更清晰。但是如果以长工心目中来讲，最适合开车的镜片是什么呢？滤光镜片再加上什么？抵抗强光的 Revo 镀膜。因为偏光镜片它拿来开车很好又没有错，可是它有它的缺点在。因为如果说你的汽车有贴隔热纸，那我相信现在大部分的轿车几乎都有贴隔热纸，那你贴了隔热纸，如果说这个隔热纸我们在贴的时候在拉扯产生一些力道不均匀，就是说这个隔热纸它 表面本身的应力分布是不均匀的，那我们透过偏光镜去看，你会发现你整个挡风玻璃上会有彩虹纹，这也会影响你的视线，甚至
有些人对偏光镜片比较敏感一点，他甚至还会觉得说，我看出去外面的车子颜色都变了，也变得有点像彩虹色的那种颜色。所以有很多人他是没有，他是不能去接受这样子的一个视觉品质。所以开车是不是要带偏光的，我觉得因人而异。但是如果是绿光的话呢，绿光它会把一些在白天来讲，它会帮你把一些波长比较短的一些比较容易产生眩光，会让你眼睛比较刺眼的光线过滤掉、减弱掉，那你看出去的影像品质会对比度会增强，那影像也会更清晰，这是它的一个优点。再来还有一个很大一个重点，是很多人都误会的一个东西哦。这下面这一段有兴趣的客人，或者说你有在平常很常在开车的人，麻烦你们稍微仔细注意的，也听一下长工现在要讲的东西，就是一个 Revo 镀膜。我们现在看一下哈，我们来比较一下这两副太阳眼，我四副都摆出来好了。这三个就是我们这个就是现在我们俗称的彩色水银太阳眼镜。好，那对，现在是很流行时尚的一个指标，但是它的真正名称叫 Revo 镀膜。它的最大的功能就是在抵挡强光。好，我们可以看它表面会有点像镜面一样的感觉，它会把一部分的会把 一部分的一个强光帮你折射掉、反射掉。所以当我们开车的时候，像这个新闻画面这样子，遇到这种太阳刚升起，或者是在下午太阳西下的时候，就是太阳角度是比较低的时候，那种光线会直接射到我们眼睛的时候，其实你戴像这样子的没有镀膜的太阳眼镜，有没有，其实你还是会觉得有点刺眼哦。但是如果你戴的是有 Revo 镀膜的，你的眼睛真的会舒服很多。所以在开车的时候，通常我都会建议你最好是要买真的是有这个镀膜的，它真的对抵挡强光的效果会比一般太阳眼镜好非常多。但是有的人会觉得什么呢，这个颜色看起来花红这样子，红红绿绿的，他看不习惯。那你就可以选择像这个，它也是 Revo 镀膜，只不过它的 Revo 镀膜我们一般称为镀黑色的，所以它看起来就是有点像银白色，它看起来就会比较低调一点了，就不会像这种我看起来这么高调。如果说您生性低调，您不喜欢你的太阳眼镜颜色很多，你就可以选择像这样子的来当您开车用的一个太阳眼镜，是会更好的。其实如果有兴趣的朋友，也真的很欢迎你们可以找一天，譬如说正中午 大太阳的时候来店里面，我们可以实地去做一下试戴比较，你就可以知道有没有 Revo 镀膜太阳的那个太阳眼镜的镜片，那个抵挡强光的效果是真的会有很明显的差别。这是有关于太阳眼镜的部分。所以千万不要觉得只是说我有偏光就好了，其实有 Revo 镀膜我个人觉得是更重要的。那我今天我们来聊聊所谓的驾车专用镜片，它的差别在哪。其实驾车专用镜片它的设计理念最大，但它有非常多的设计理念，包括它的镜片的一个基本的设计就是一个个人化的一个镜片，就是说那让你看出去的影像品质是最好，因为开车嘛，你能够看得比较清楚一定是比较好。那最大的一个两个辅助项是什么呢？低光源优视力技术，这个是属于一个让你在夜间的时候看东西会比较清楚。因为晚上的时候第一个光源比较不足，我们瞳孔是属于比较放大的情况之下，再来呢我们是采用是我们视觉细胞里面的感细胞是属于敏锐度比较低一点的视觉细胞，所以你看出去的影像是会稍微差一点。那低光源优视力技术呢，就是会让你在昏暗或者是暗的情况之下看东西比较清楚。那今天讨论的重点是这一个特殊的一个防眩光膜层。那防眩光膜层它的主要作用是什么呢？就是说它要降低一些光线、一些眩光照到你眼睛的时候对你眼睛的一个影响。譬如说这个东西其实在直接用言语上来解释其实比较难解释。我们这个如果说像我们有很多朋友都是有来我们店里面都可以就是亲身的来做一个体验，就是说什么叫做防眩光的一个膜层，它的功能在哪里。
就简单来讲一下，就是说当有一些眩光，一些不自然的光线，一些比较刺眼的光线直接照射到你的眼睛的时候，这个磨层就可以让你把这个光线对你眼睛的一个影响降到最低。就譬如说强光，一般正常来讲，譬如说我们夜间开车，然后那个有对面来车是打着远光灯照射到你的眼睛，那如果说你戴的是，今天你没有戴眼镜，或者你戴的是一般眼镜，可能它这个光线对你造成视觉一个暂时消失的一个现象，或者让你看不清楚东西的一个现象，可能是会停留大概一到两秒。那加了防眩光磨层，就会帮你降低的可能只是零点几秒，但是把那个影响降到最低。但是你说要做到完全没有影响，以目前人类科技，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啦，哈。对，但是多一份保护就是多一份保障。好，那所以同样的，当像以这次的这个新闻事件来讲呢，你如果你带的是加装镜片，这种强光对你眼睛造成的影响也会比较大的降低，也有可能就可以避免掉。你可能找个零点几秒反应，你可能就可以避免掉这一次这个车祸的一个遗憾的事情。所以今天就借由这个新闻事件呢，常工跟大家分享一下有关于，就是说我们开车的时候，如果说你是戴太阳眼镜，你应该要怎么选择，或者说如果说你戴眼镜，然后你可以考虑加州专用镜片，它对你的一些帮助。希望这些以上的这个影片呢，会对大家有一些帮助。好，谢谢各位。